一个床上打架的手部画法，先画一个五边形表示手掌，矩形是手腕，三角形是大拇指，然后火柴人确定手指结构，并且它们是统一朝向手腕中间的。不理解的同学也有300加手部参考，敲888暴走。接着我们可以用弯折的纸片表示手指，还有最容易被萌新忽视的手腕外侧小凸起，一定不要忘记。结构画好了，勾线就是有手就行了。这里因为是男生，所以手关节会明显一点。最后再打开我们的300加手部参考秘籍，简简单单给它上个色，这样就画好了。1个月用到的整个控笔配套练习，包括每日计划表都统统整理好了，现在就用上去练习。不信你的线条还不稳到飞起。